开过这条路，前面就是崇圣山塔了。我们今天先去找露营地。这里是崇圣寺山塔的边上，2个寺庙的边上，这里是一个地藏殿，这边还有一个观音殿。我们就把车停在这里的空地上。这里到山塔是非常近的，你看两边都停满了车。然后这里有一片草坪，很多车停在这个地方，停在这个草地上。这是山塔的停车场，还是停的蛮多车的。停车场的收费，小型车8块收小时。这边停车场右拐就是景区的大门口了。崇圣寺山塔，这就是崇圣寺山塔。这是山塔的售票价格，你可以现场购买，也可以抖音视频左下角购买，会比现场更优惠一点。从这里就可以看见整个山塔了。这个是倒映池，你看上面3个塔，下面的水里也有，不过好像从我的角度只能看到2个。崇圣寺山塔始建于唐开元年间，山塔由1大2小3个塔组成。大塔又名千寻塔，为方形密檐式空心砖塔，是中国现存座塔最高者之一，与西安的大雁塔同是唐代的典型建筑。往山塔过来，左边就是山塔非遗展馆，右边是出土文物展馆，再往前走就是一个大钟钟楼，边上有供游人休息的休息亭，边上还写有我们如此热爱大理的字。正前方一直走，这边就是南诏建级大钟了。登上南诏建级大钟楼，就能看到远方的观音殿。喜欢拍照的朋友可以登上这个楼，能够完整的看见这个塔，很漂亮，还能够看见远方的苍山洱海。这边是塔边上的民居，以白色的房子白族为主。这里是景区的分界的一个入口，坐观光车的朋友就从这里上去欣赏上面的风景。我因为上次来过，所以这次就不到上面去参观啦。